今天不养生，明天养医生。大家好，这里是养之道，我是你们的朋友阿芝。老年痴呆指的是阿尔兹海默症，是一种发生在老年人群当中的中枢神经退行性病变。一旦患病，老年人会发生认知和行为障碍。一旦进入重度痴呆，致老年人出现全身系统病变，严重威胁到老年人的生命。所以，对于老年人群来说，一定要做好保护大脑的工作，能够最大程度降低患上老年痴呆的风险。而想要保护大脑健康，除了要注意做好生活方式的调整之外，还应该在饮食方面多加注意。病从口入，相信大家都明白，很多疾病都跟吃有关系。饮食不当，小到引起肠胃不适，时间久了，很多疾病都会找上你。但是，老年痴呆也跟食物有关系吗？在此提醒大家，常吃这五种食物容易引起老年痴呆。一、老年痴呆的五种食物。一、腌制的菜。腌制品必然大量含有亚硝酸盐，由于腌制品的生产方法限制，一般还会过量含有铅、无机砷、镉、汞等重金属，以及过氧化值、酸价、三甲胺氮、硫化物等超标，长期吃容易造成老年痴呆。二、油条。油条中的白矾是含铝的无机物，如天天吃油条，铝就很难从肾脏体内排出，体内铝过多，从而对大脑及神经细胞产生毒害，甚至引起老年性痴呆。三、富含铁和铜的食物。铁是我们人体内含量最多的一种必需营养素，它用来形成血红蛋白，负责氧输送，而大脑是耗氧量最多的器官，如果氧供给不好，大脑就会受到极大损害，所以铁对保证大脑正常的活动起着非常重要的作用。但是铁也可以催化自由基的生成和促进脂质过氧化，造成氧化应激损伤，最终导致老年痴呆的发生。四、松花蛋。松花蛋含有一定量的铅，常食会引起人体铅中毒。铅中毒时的表现为失眠、贫血、好动、智力减退等。五、吃甜食。一直吃甜食会使大脑运转变慢，会导致机体免疫能力下降，神经系统也会受到影响，从而提高患老年痴呆的几率。据数据显示，糖尿病人患痴呆症的可能性会更大一点。二、老年人补脑应该吃哪些食物？人的年纪稍大之后，脑部就已经开始逐渐丧失功能，想要预防老年痴呆，就应该在平时多注意吃一些有营养的食物。一、鱼肉。对于老年人群来讲，一定要减少一些动物肉类的摄入，比如猪肉，这些肉类当中含有很多的油脂和胆固醇成分，使得脑部供血出现异常，从而影响大脑的供血。而鱼肉中所含有的卵磷脂成分是大脑神经递质的一种重要来源，能够增强老年人的思维记忆能力，并且可以控制大脑细胞的过度退化以及衰老。而且鱼肉中含有的优质蛋白、钙质以及不饱和脂肪酸非常丰富，对于老年人的大脑和视力健康
都有着非常重要的作用。除此之外，各类海鲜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B12， 尤其是蛤蜊，含量很高。如果比较喜欢吃鱼，各种鲑鱼、红鳟鱼、沙丁鱼也含有一些维生素 B12。此外，各种螃蟹、虾、紫菜等也是不错的选择。二、牛奶，牛奶当中含有的氨基酸成分非常的丰富，这种成分可以维持大脑的正常功能，有着补脑健脑的功效。而且在牛奶当中还含有比较多的钙质，这些钙质特别容易被人体吸收，可以维持大脑细胞的正常代谢。而且在牛奶中所含有的维生素 A 也非常多，这种成分可以促使机体吸收钙质，能够达到补脑的功效，还有着补钙的效果。除此以外，在牛奶中含有非常多的优质蛋白、钾元素、磷元素等，这些成分能够促使体内的血液循环，可以将血管当中多余的胆固醇等成分快速排出体外，有着维持大脑的正常供血，避免大脑出现供血不足和供氧不足现象。三、坚果，对于老年人群来讲，日常中可以适当的少量吃一些坚果，比如花生、瓜子、核桃、榛子，也可以适当吃一些用这些坚果制作的食品，比如花生酱。这些食物中所含有的维生素 A、E 以及蛋白质、钙质、镁元素、叶酸成分特别多，而且还含有特别丰富的不饱和脂肪酸，能够营养大脑，并且可以延缓脑细胞的衰老，有着提升脑功能和提升思维能力的作用，对于老年人出现的记忆力差现象也有着较好的改善功效。四、蛋类，在各种蛋类当中含有非常丰富的蛋白质、不饱和脂肪酸、卵磷脂、脑磷脂等成分，这些成分是大脑保持正常功能的重要来源，能够维持大脑细胞的正常代谢。而且在蛋类中所含有的乙酰胆碱成分是大脑完成记忆所必需的一种营养物质，老年人可以每天适当吃一个或半个鸡蛋，有着保护大脑的效果。鸡蛋真是营养丰富又实惠，除了蛋白质、钙、锌，还有足量的维生素 B12 和含量合理的维生素 A、维生素 B5、维生素 D、维生素 K、维生素 E。这些维生素大概占一个鸡蛋的7%。五、豆制品，豆类食品当中含有很多的氨基酸，这些氨基酸成分能够增强脑血管的机能，而且含有的卵磷脂、维生素以及多种矿物质和不饱和脂肪酸也特别多，这些成分可以改善大脑供血不足现象，对于提升脑功能也有着非常重要的作用。三、如何预防老年痴呆症？除了饮食方面，还可以从这几个方面入手，预防老年痴呆。一、多运动。研究表明，身体越肥胖，患老年痴呆症的风险就越高，因为大部分身体肥胖的人偏爱高热量和高脂肪食物，同时伴有高血压、高血脂或高血糖，进而增加患老年痴呆症风险。平时应保持适度运动，如快步走、散步、骑行或打太极拳等，能帮助消耗体内多余热量，
维持正常体重，预防老年痴呆。另外，适当的做脑力劳动，如猜字谜、下象棋或打麻将等，活跃大脑细胞，延缓退化速度。除此之外，保证有充足睡眠，每天至少睡够7到8个小时，这样能让各个器官得到休整，利于消除体内的代谢废物和毒素。二，保持良好心态。长期独处的老年人，由于缺乏跟外界的交流，情绪易低落、悲观或焦虑以及抑郁等。若长期处于消极状态，会使得精神状态逐渐变差，易引起老年痴呆症。所以，应积极参加各种公益活动和社交活动，约着朋友一起跳广场舞或旅游，时刻保持对新鲜事物的好奇心，可以学习一门新技术或学习玩电脑，这样能防止大脑退化。三，积极治疗慢性病。若血压、血脂或血糖没有得到有效控制，可诱发脑梗或心梗等，使得大脑供血不足，甚至引起大脑萎缩和神经细胞衰弱，进而诱发老年痴呆症。三高患者应严格按照医生嘱咐用药，定期去医院做检查，把血压、血脂、血糖和尿酸以及体重控制在正常范围内。四，远离高污染环境。 PM2.5 或二氧化氮可通过呼吸道进入血管中，在经过体循环和肺循环进入大脑，加快中枢神经系统的退化速度，从而引起痴呆症。所以应远离高污染环境，出门时尽量戴上防护口罩。总而言之，对于老年人群来讲，饮食当中可以吃到多吃以上五类食物，能够起到增强大脑功能的作用。除了这些食物以外，还应该多吃一些蔬菜和水果。这些食物当中所含有的各类维生素以及其他矿物元素，能够提升消化和代谢功能，还可以提高大脑的思维能力，有着预防老年痴呆的功效。除此之外，老年人还应该注意做好运动、睡眠、心态等方面的调节。如果患有一些慢性疾病的话，还应该积极治疗，才能够最大程度降低患上老年痴呆的概率。好了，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如果你也喜欢这个视频，并且让你深有感触，可以分享给身边的人哦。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